今天来吃蛋仔派对的元气零食。鸡三宝加多了份炸薯条，炸鸡腿的外皮薄，咬开瞬间肉汁在嘴里爆发。炸翅的肉虽然少，但口感弹韧香脆。炸鸡米花虽不及腿肉多汁，但肉嫩而且不柴。给到 yes 汉堡狗安格斯，也就是安格斯汉堡包。牛肉饼有着浓郁火烤香气，肉味浓郁，微咸带汁，芝士半融化后有奶香和咸香味。肉饼厚实多汁，咬下去有肉粒感，口感层次丰富。给到 yes 火鸡面辣仔，现实里是超辣火鸡面，酱汁是浓郁的复合型辣酱，辣味的后劲灼烧感非常强劲，每一口都包裹着浓烈辣香，越吃会越上瘾，就是辣的不行。给到 yes 辣条爆爆，我选了个最辣的辣条，入口是甜咸辣3层味觉轰炸，还带一点微麻后劲，口感有弹性且嚼劲十足，越吃会越香。给到 A 加章鱼小丸子，这次的酱汁浓郁，带有咸甜口味，是照烧酱和蛋黄酱的复合型香气，能清晰咬到每小块章鱼肉。给到 yes 西西乐葡萄，就是西西果冻，是浓缩葡萄的果香，果冻颗粒口感顺滑。给到 A 海鲜泡面新加入了鱼板和温泉蛋，让海鲜风味汤底更为浓厚，面条的口感弹牙，吸饱了海鲜汤汁，鱼板海鲜风味提高了整体鲜度，吃的根本停不下来。最后来口浓汤，非常满足。给到 yes。